大家好，这期跟大家分享桂花树。记得有一位花友发信息问，为什么自家养殖的桂花树呢，再怎么养它都不会长出新叶新芽呢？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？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一盆桂花树呢，虽然在这个寒冷冬季呢，它也一样冒出非常多的一些新芽，而且还在开花。是如何养护才能让它生长得这么好呢？其实养殖桂花树的这种植物呢，非常简单，只要根据它的生长习性来养护，不仅它冒出新芽快，而且开花的也比较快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些都是已经冒出非常多的新芽了。想要它长得好，开花快，首先呢，我们就是一定要把植株养壮实了，才能够让它开花多。开完花之后呢，它就会马上冒出新叶，有充足的养分供给，才能够让它的长势快，长势好。像我这一盆桂花树呢，首先呢就是给它施肥的话，最常用的也就是农家肥，像这些羊粪。羊粪它肥力比较温和，而且呢肥力也是比较持久的，各种营养物质或者是纤维素都是比较全面的。如果养分供应不足呢，它不仅开花小，而且呢它也是迟迟没有冒出新芽。由于这样子给它撒入，它释放的养分比较慢，那么在给它浇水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给它加入饲料，也就是像这种 EM 复合盐液，而且它每一毫升都含有十亿的有效活菌，那么在这些微生物的作用下，就会快速的分解出羊粪里面的一些有机质还有腐殖质，使这个土壤越来越肥沃疏松。第二点呢，就是想要它冒出新芽多的话，我们必须要给它进行修剪，它才会狂冒新芽。第三点就是光照，光照一定要充足，才能够促使它开花多，而且开花的香气更加浓郁。因为光照充足了，进行光合作用，才能够使这个花芽分化的更加多。当然了，想要它开花多，也是少不了磷肥，也就是像这种磷钾肥、磷酸二氢钾，那么就能够促使它花芽分化的更多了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养护桂花树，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。